黄金不断创新高，现在还能买吗？如果你问我一句话给结论的话，我会非常直接的告诉大家，黄金大概率还会继续上涨，不是不能买，但是绝大多数普通人并不适合在这个位置重仓去买。如果你之前已经配置过黄金，继续持有，而不是追涨着买。如果你现在第一次想参与，那也不是不能买，但只能用一种方式，而且你自己要非常清楚，你是在阶段性的参与，而不是长期的信仰。所以今天这期视频呢，我先把最现实的问题讲清楚，就是普通人现在能不能追着买黄金了？怎么买？相对安全的方式是什么？先说第一种啊，实物黄金。很多人一想到黄金，那第一反应就是去买金条啊、金币呀。那这个我先说结论，如果你之前没有配置过实物黄金，现在才去买，从投资效率上来说呢，并不划算了。不是说黄金不能再涨，而是这个阶段的实物黄金，它更像是早期已经配置过的人用来做长期储备的资产，而不是让你来追高的一个工具。它的价格呢，现在相对来讲已经在高位，而且买卖之间的差价不小，流动性也不高。在中国的话，对于你的投资利得还要有黄金税，对于普通家庭来说，它更偏向是心理安慰，而不是一个很有效的投资选择。当然，如果现在你买实物金条的目的呢是避险，我觉得也有一定的战略考量。那这个时候记住不要买那种大金砖，要选择小克重的投资金条或者是金币，方便携带。好，第二种方式呢是黄金股票。很多人会觉得，既然黄金在涨，那我买黄金股收益不是更大吗？但是我要提醒大家啊，黄金股票不等于黄金本身，你买的不是金价，而是一家公司。那这家公司到底有没有其他的业务？它的治理结构是怎么样？它所在的市场环境是怎么样？这些呢，都会对你的投资结果产生很大的影响。在某些市场当中，即使你看对了黄金这个方向，也有可能输在它的公司制度或者其他你控制不了的因素上。如果你的目标是睡个安稳觉，而不是每天打开公司的公告看市场的走势，那么直接用黄金股票参与呢，并不是一个很稳妥的选择。第三种方式，也是我认为现在这个阶段相对可控的一种方式，就是黄金的 ETF。如果你之前什么黄金都没有配过，现在又特别焦虑，看着价格一路新高，心里很难受，那你唯一相对理性的参与方式就是通过黄金 ETF 小比例的参与。但前提呢只有一个，就是说你要知道这是一种阶段性的参与，而不是长期的信仰。你必须非常清楚啊，黄金 ETF 放在你的资产组合里是用来对冲风险、参与一段行情的，而不是陪你走个10年、20年的那种核心资产。投资里最危险的想法之一啊，就是总想着把一条鱼从头吃到尾，能吃到中间的某一段，其实已经很好了。所以到这里呢，我们先把怎么买这件事儿给说清楚了。如果大家现在一定要参与的话呢，只能小比例的通过黄金 ETF，而且呢，你心里要有退出的这种意识。讲完怎么买，我们再回过头来解释一个问题。既然我不建议普通人重仓黄金，那为什么说黄金还能涨呢？这个逻辑呢，其实也并不复杂。过去的一段时间啊，全球的不确定性已经不再是某一个局部的事件了，而是一种将长期存在的状态。地缘政治风险在上升，大国博弈在加剧，国家之间对安全、对储备、对信用的看法都在发生变化。再加上长期的负利率的实际环境，全球央行的资产负债表的变化，很多国家开始重新考虑一个问题，那就是在极端的情况下，什么东西是真正不依赖别人的信用的？那在这样的背景下，黄金就又重新回到了国家级资产配置的视野当中。这件事儿本身呢并不奇怪，从这个角度上来看，黄金就是存在继续上涨的空间，它是有现实基础的。但是我要强调，这只是解释了黄金价格为什么能走到这里，而不是在号召大家必须立刻参与。这里还有一个很多人容易误解的地方，我们会看到很多分析说各国央行都在买黄金，各国都在增持黄金，那么就会得出一个结论，说大资金会推高金价，所以普通人也应该多买一点。但是我要告诉大家呀，同样是黄金，放在不同的资产负债表里，它的意义是完全不同的。各国央行买黄金，它解决的是主权安全、储备稳定和极端情况下的信用问题。有的人问了，说中国央行是最近这几年国际市场上黄金的最大买家之一，那目的呢
是推行人民币的国际化，以后能够把人民币跟黄金锚定起来。你觉得这个有可能吗？我先给结论啊。中国央行大量增持黄金和人民币国际化是有关联的，但把人民币重新和黄金锚定，在我们可预见的未来可能性极低。这不是阴谋论的问题，而是制度、成本和目标是不匹配的问题。下面呢，我分3点把这件事儿讲清楚。第一点，为什么中国央行确实在持续的买黄金？我们先承认呢，这个事实本身是成立的。但是这个行为的核心动机并不是回到金本位，而是3件更现实的事情。第一，就是降低对单一储备货币的依赖。在当前的国际环境下，外汇储备的安全性已经不再是抽象概念了，而是实实在在的资产负债表问题。第二，提升储备资产的中性属性。黄金不依赖任何国家的信用，不对应任何主权债务，这在极端情况下非常重要。第三，为人民币国际化提供信用缓冲层。注意啊，这里是缓冲层，不是锚。这一步呢，本质上是防守，而不是进攻。第二点，人民币国际化不等于人民币要和黄金锚定，这是很多人容易混淆的地方。人民币国际化真正的含义是更多国际贸易使用人民币计价，更多的跨境结算用人民币完成，更多国家愿意持有一定比例的人民币资产。这3件事呢，都不要求货币和黄金必须锚定。历史上真正的黄金锚定货币，比如说布雷顿森林体系下的美元，是有明确前提的，就是资本项目高度可兑换，黄金储备对外完全透明，承诺在固定价格下无限兑换。而我们现实环境当中的人民币啊，不刻意走这3条路，而且以上3点也做不到。如果人民币真的和黄金锚定了，那会立刻带来3个无法回避的问题。第一，货币政策的空间就会大幅的受限。第二，在经济下行或者外部遇到冲击的时候，几乎没有调控的余地。第三，必须为巨量人民币存量提供黄金背书，这成本极高，这和当前中国的政策目标呢是正面冲突的。第三点，央行买黄金更像是保险，而不是货币制度革命。央行持有黄金更接近于给整个金融体系买一份长期保险，它解决的是极端情况下的3件事儿。第一，储备资产被冻结或者受限；第二，国际结算体系出现了摩擦；第三，货币信用受到外部的冲击。但这并不意味着要把日常的货币体系重新绑回到一种刚性的约束之上。那一句话总结就是，黄金是央行的安全垫，而不是人民币的方向盘。那未来人民币和黄金有没有可能软关联呢？如果你一定要问的话呢，有没有一种更温和、更现实的路径？我觉得是有的，不是人民币和黄金直接挂钩，而是在特定的跨境结算当中引入黄金或者商品作为参考资产，在双边贸易当中形成更灵活的计价和结算机制，让黄金成为信用体系的一部分，而不是唯一的基础。当然，这是一种弱锚定、软背书的思路，而不是回到金本位。央行买黄金呢，不是要把人民币变成黄金货币，而是要确保在一个去中心化的世界当中，人民币不会被单一体系卡死。说到这里，有的朋友可能会问了，央行都在不断的囤黄金，那么理论上来讲会带动金价的持续上涨，那其实普通人现在买黄金也应该是安全的呀。央行持续买黄金确实会抬高黄金长期价格的中枢，但这并不等于普通人在任何时间用任何方式买入都是安全的。这2件事呢，逻辑上不能划等号。为什么说央行买黄金不等于普通人买黄金就安全呢？第一，央行不是价格敏感型的买家，而普通人是。央行买黄金呢，有一个普通人永远不具备的前提条件，就是他们不是为了收益最大化，也不是为了择时。央行买黄金更多是在做资产负债表的结构调整，他不在乎短期的回调，也不需要考虑是不是买在阶段性的高点了。但普通人不一样啊，普通人家庭买黄金是用未来要消费、要养老、要换房的钱去买的，那普通人对价格波动的承受能力远远低于央行。所以同样是黄金，对央行来说呢是长期的储备资产，对普通人来说呢却是有机会成本、有情绪压力的投资资产。第二点，央行的买入呢更多是慢变量，而价格是快变量。央行买黄金对金价的影响往往体现在长期价格中枢的抬升，而不是每天的涨跌。它更像是在告诉市场一件事儿，未来很多年黄金不会被再当成边缘资产，但是价格的短期波动来自的是市场的情绪、资金流向和投机行为。
当普通人感受到央行在买、地缘政治在乱、金价在创新高的时候，往往已经是市场共识形成之后的阶段了。这个时候买入方向可能没错，但是位置也未必安全。第三点呢，央行买的是安全边际，普通人买的是价格风险。央行买黄金呢，是在对冲一种极端的风险，比如金融体系信用受损、结算体系出现问题、资产被冻结。对他来说，只要黄金在极端情况下还能发挥作用，那就值了。黄金价格涨多少是次要问题。但普通人买黄金，买的却是一个价格，你买的是一个已经被反复讨论、反复定价过的结果，所以会出现一个很现实的情况。央行买黄金是为了降低系统性风险，而普通人如果在情绪高点买入，反而可能是在增加自己投资组合的风险。普通家庭面对的是现金流波动承受能力和机会成本，你不能用国家级资产配置的逻辑去照搬到一个普通家庭的资产表里面。这也是为什么黄金会涨的，但并不意味着每一个普通人在任何时点买入都是安全的。还有一个我特别想提醒大家的地方，现在很多人买黄金呢，并不是在做资产配置，而是在缓解焦虑。看到黄金价格一路创新高，看到不确定性在加剧，心里会下意识的觉得得买点黄金，囤点黄金安全。因为中国有一句老话说嘛，盛世古董，乱世黄金。但是真正的问题在于啊，你是不是把所谓的乱世理解成了随时都会崩溃的那种世界末日呢？当你带着这种心态去买黄金的时候，很容易把避险资产呀买成了高位资产。黄金本身没有对错，错的是你在什么位置，用什么样的心态去买它。所以回到最开始那个问题啊，黄金价格不断创新高，现在买它是避险还是在接盘？答案并不在于黄金本身，而在于你是谁，你站在资产周期的哪一段，你的资产结构当中还有没有别的选择。黄金价格还会涨，但不是所有人参与的方式都适合你。普通人选择投资黄金的最佳工具是黄金 ETF，但黄金不是信仰，它只是这个时代当中一个暂时站在前排的答案。我是苏涵，我们下期见。